今天是礼拜三，今天的课从下午2点到8点，等下是西班牙文期中考试。你怎么没配音？没用吗？嗨，大家好，我们现在来到巴特略之家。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高的频道。拿到导览，然后我们现在要进去看，哇哦！那个椅子是高低自己做的椅子，可以坐吗？可以坐吗？可以坐吗？叶廷琛穿马挺，结果脚很痛。他没有说不能坐哎，可以坐吗？可以坐吧？可以吗？你要去坐吗？可以吗？去。好坐吗？怎么样？反正就高低会根据大自然去跟人体工学去设计椅子。还是爱心吗？哦，那里有一张。踩不到地板，光脚那么长。我们现在已经逛完了，然后现在在纪念品店，然后大家在讲电话。顶楼的 bar 要开了。说这个是像龙的背，所以有一个龙背支撑的屋顶。这个是守护神，守护神就是这里，然后那里，然后还有那里，在那边，这样加起来总共27个。就是这个龙的背里面这个房间是水塔，就是那时候这一栋建筑的用水都是从这个水塔来的。哦，刚刚请一个韩国的姐姐帮我们拍，但是她，哎呦 ，Dora 在这里，快点啦，看一下，还蛮好看的啦，还蛮好看的吧？但是很陡哎。在这里拍照超漂亮。